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波叔嘅生平。由今日开始，我哋将会介绍梁醒波嘅演艺作品。梁醒波喺1954年嘅作品有《初为人母》，1954年饰演黄伯堂二犬申冤。1954年饰演梁波，济公新传1954年饰演济公姚红竹化佛前灯，1954年饰演谭显阳感染同徽香雪海，1954年饰演詹明，林黛玉魂归离恨天，1954年饰演贾政蛮女吹庄嫁玉郎，1954年饰演楚道明富士山之恋，1954年私奔，1954年饰演金白人爸爸万岁，1954年饰演波叔陶红柳原燕熙春，1954年饰演汪用心，错霄龙凤竹，1954年饰演黄大波或叫黄大球，锦上添花，1954年饰演裁缝师，大观园，1954年饰演贾政一家八口一张床，1954年黑米养状元，1954年饰演林铎，1955年作品有雪姑七友，1955年饰演吴一哥紫霞杯，1955年饰演刘君上，红寡妇，1955年饰演如命朝花都已梦，1955年饰演马田后昌，1955年饰演契爷，抬轿老养新娘，1955年饰演阿福棒打薄情郎，1955年饰演金老大陈寿，1955年黄先生与肥陈，1955年饰演肥陈陈姑追周，1955年饰演周德雄运起当头，1955饰演乌龙王陈世美与秦香莲，1955年饰演皇丞相儿孙福，1955年饰演纲守仁孤儿行，1955年饰演大少爷吴长福入乡随俗，1955年饰演开心波银河抱月，1955年饰演徐守刚红忽女私奔，1955年饰演求嫌客七尸八命九人头，1955年饰演县官徐更星苏小妹三男新郎，1955年饰演苏东坡一枝红艳露迎香，1955年饰演孟家各位关于波叔的生平事迹和他的演艺作品。我们今日就讲到这里，下一集我们会继续讲述波叔的生平和他的作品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不要错过啊。如果大家喜欢我哋呢条片，就请大家俾个 like 我哋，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同埋记得揿埋个铃铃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